彭千里，安排下去，查一下山水二玉所在何处。小姐，浮生他们在查此物牵连甚广，若是牵连到咱们，对咱来说，恐怕是灭顶之灾啊！浮生几人跟我关系匪浅，你莫要自作主张。主上，怎么？还有疑问？还请主上多为捕风捉影楼考虑。西川城如今已现乱象，覆巢之下岂有完卵？他们要查的东西，反而是我们捕风捉影楼的一线希望。主上说的都对，是小人考虑不周。不仅要查，还要快。查到之后直接向他们复命，无需跟我说。是。爹，你一定要吼起来啊！慢点啊！文觉，等等，慢点。啊！我问你，城主头颈部位可有旧伤？我不知道啊，九哥。主上多年前遭人偷袭，后颈被剑石擦伤过，不过没有伤到要害。那跟我想的差不多，我应该找到病灶了。真的啊？应该是旧伤未曾清理干净，生出脓血压迫所致。你放心，我有办法。好。哎，你就留在这儿。我为什么不能进啊？我给你当过助手，也接过生，我比他们都更有经验的。因为患者是你爹，一旦出现什么情况，你情绪不稳定，反而会添乱。听我的，就留在这儿，我一定治好你爹啊！浮生，我爹就交给你了。放心。关门。小姐放心，吉人自有天相，城主一定会好起来的。啊。小心点儿，不能有丝毫尘土。再去用烈酒净一下手。补天，果然有脓血，快帮我把这血擦了，快！好。郡主，那浮生到底行不行啊？我相信他。帮我撑开伤口。
来，不好，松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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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剩余的铁闸跟主脉连在一块儿了，硬取我怕会大出血。那怎么办？我就跟文觉谈谈。这是城主的头痛的确是旧剑伤有残余铁闸压迫化脓所致，浮生已经将脓血处理干净了。那我爹他现在……此伤年头过久，铁闸与脉部粘连，长在一处。若要硬取，可能会伤及主脉；但若不取，怕过不了多久，城主就会旧疾复发，甚至更为痛苦。伤及主脉会怎么样？可能会大出血，若不及时止血，城主的性命恐危在旦夕。主上若有事，别想离开这里。九哥，文觉，要不要继续做下去？你要赶紧做决定。夫人交代了，如果继续做下去，还需要再准备这些东西。走，小哥哥准备。那我先进去。不爹，帮我转告府城，我相信他。出血了。这血不快用，快点按住他。按住，千万不能猛。这个也不管用，这可怎么办？该怎么办？快，我需要艾绒，在我房间的箱子里面，快帮我拿过来。郡主，我去。你要艾绒干什么？多处脉快出血，现在用灼烧之法已经不管用了，我只能尝试将艾绒放在伤口处，用明火灼烧之法进行止血。胡闹！我去找其他大夫。你再拖延时间，就是栽文城主的命。福生，主上若活不成，我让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九哥，郡主，从未听说过在伤口处点火能治病，城主是活生生的人呢。就这么办？相信我。我待会儿要用艾绒灼烧他的伤点，无论如何一定要帮我按住他。来，哎，按住，千万按住。所以是成了，行了，别怕了，都成了。
放屁，我才不怕。我爹怎么样了？放心吧，铁闸已经取出来了。虽然过程有些惊险，但是城主现在已无大碍，再休养一段时间就好了。服役师，文九此前多有得罪，若后服役师若有事，尽管吩咐，文九当仁不让。九哥，不用这样，这都是我分内之事。再说，我也是为了完成自己的承诺罢了。哦，你们千万要记得，城主的患处待会儿可能会有些痛，我开一些止痛的药物。不过切记，近期饮食要清淡，千万不能吃荤腥。快去吧。好。福生，谢谢你。都是朋友，没事儿。你还不去看看？对。咱们吃饭去吧。什么？会长大人，怒大伤身呀！赵管事虽然是去了，可是您还有我呀。思明，你是我一手提拔上来，唯一可以倚重之人。会长对思明的知遇之恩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忘的。去吧，思明。靠你，恐怕我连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爹，感觉怎么样了？还疼吗？还疼啊？我找福生去。上颚疼。开刀的位置在颈后，怎么会疼在嘴里呢？郡主，那粥刚出锅，您吹都不吹一下？对不起，爹，烫着你了吧？不客气，我有这样一个疼我的小棉袄是爹的福气。那我给你吹吹。是啊，爹不饿了。哦。那您今晚好好休息，我明早再来看你啊。走了，九哥。郡主慢走。小九啊，我刚才眼神记着啊，这时候已经看明白了啊，我们两个人之间的默契啊，我们这么多年的情谊。主上，那郡主很难得为你喝一碗粥，堂堂男儿汤怕什么？我问你，京华宴之后，娃娃跟上会，他们怎么样了？暂且都还压得住，主上切勿过于忧思，养好身子才是最重要的。你们两个人这么气我这身体该怎么养？主上，静养。
啊？小九，都有，属下有事，先行告退。可是顾少侠，你认识我？小人是春韵阁的小厮，是莹莹姑娘叫小的来的，说是让小的给顾少侠捎个口信儿。什么口信？莹莹姑娘说，明日午时在春韵阁设宴，盼君来。没了？没了。既然口信儿顾少侠已经得知，小的就先告辞了。这不年不节的，突然请我吃饭，不会是鸿门宴吧？可是鸿门宴也是莹莹设的，大不了我顾天来个舍命陪美人吧。吓我一跳！你疯了？别乱动，打最后一针。都醒了还扎？也没人说是为了叫醒你呢。那你干嘛？我刚才进来的时候，发现你鼾声极重，这是脾肺气虚、痰瘀护足所致。我先给你针灸，待会儿再给你开点药，你回去要喝。还有一点就是，近期别去春韵阁。见笑了，见笑。太受欢迎了，没办法。哎，还有最后一针。哎，别！哎，你们这是在干嘛？啊，他打了呼噜太严重，我给他针灸治一下。二位慢聊，今日本少侠有约，就不陪二位玩了。还差一针呢。走了。你来干什么呀？哦，福生啊，上次我承诺你只要治好了我爹，我就给你开家医馆，你可还记得？记得。那我今天就是来兑现承诺的，给你把这医馆开起来。我不要。为什么？我来西川的目的很明确，就是为了寻找天书宝藏。除此之外，我没工夫管其他的事儿。可是你现在又没什么线索。我有线索，李志卓就是线索。我再问你一次，这医馆你开不开？不开。你确定？确定。好，你说的。什么意思？苏屋是我的私产，我想怎么改就怎么改。香，真香啊！看来顾少侠对这酒菜还算满意。这酒菜虽香，却不如人香。云云姑娘，这酒不能乱喝，你得说清楚。这酒自然是要谢过顾少侠之前多次出手相助。之前宋会长为难莹莹，是少侠出面解围。莹莹中幻术误伤少侠，少侠非但没有怪罪，反而照顾起我来。桩桩件件，莹莹无以为报，只好请一次酒，表表心意。哎呀，你不这么细说，我都不知道咱们之间已经有了这么多回忆。少侠心胸广阔，自然不会记得这些小事。这顿酒，就当莹莹谢过少侠。好，为我们的相识，干杯！我爹娘去得早，我兄弟三人自小流落江湖。
为了要学好百戏这门手艺，也不知道吃了多少苦。没有师傅，只能偷艺。若是被人发现，轻则打断手脚，重则小命不保。所以这么多年，一直都是苦过来的。看来这世上没有人能活得轻松。为何不能？我从小孤苦伶仃，带着葫芦靠乞讨为生。谁曾想葫芦大病一场，我便自卖至这春灵阁，才能有银子求医问药。本来想着可以自赎其身，脱离这里的。乱世如此，乱世之人，谁又能独善其身呢？你能在这鱼龙混杂之所而不自堕，在下钦佩不已。来，此酒我敬姑娘。茵茵姑娘，你是不是没有看过我演百戏？发如酒，见浮生，投入几个浮名，理不必可谓小民，从来不可欺。不知今日是否有幸，能与家人共舞？既然已经上台了，当然可以了。我在晕倒之前，在他脖子上发现了个马蹄样式的印记。影影马蹄状的印。啊，你找谁啊？我住……文福堂。找错了。
不对，这左右都没变，我喝烫酒就变样了？福生，哎，这怎么变成文福堂了？哎，不是，我这刚出去一会儿，你就把家给拆了？不是我弄的，是文觉弄的，是个医馆。医馆？嗯。他这么快就送你这么大一个医馆，让啊！看来这文觉对你是真上心，你可得好好把握住了啊！我觉得你这眼睛应该是有点病，回头我给你扎一扎吧，省得你再瞎了。什么意思？这么大个包袱你看不见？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？寄人篱下就得学会看人眼色。你看看你现在，家都没了，好意思在这吃个饼？请吧，傅医师，坐堂去。我去。顾天，把他扛进去。得令。哎，你放我下来，你放我下来。我说了，我不坐堂。那你想干嘛去？找另外2块玉。我还是那句话，你有线索吗？李志卓，别再提他了。你告诉我，你能拿他怎么办呢？啊，你是打算当面去问他，喂，你是破壁的人吗？那你说怎么办？如今他在明处，我们在暗处。若是贸然去和他对峙，那我们岂不是暴露了？他就知道咱们也在找玉了。所以啊，想要从他身上找到突破口，恐怕难于上青天。此事呢，还要从长计议。你想找宝藏呢，我比你更想。但这宝藏哪那么容易找？单凭咱们几个肯定不行，总得找人帮忙。有钱啊，才能是鬼推磨。再说了，你出去了有地方住吗？难不成你有钱住其他错误？怎么样啊？想好了没啊？你要我坐堂也行，但这医馆要怎么弄，我说了算。你随便改，我出钱。行，那你们好好弄医馆，我待会儿去找趟葫芦，打听一下莹莹的事情。莹莹怎么了？我在莹莹的脖子上发现了马蹄印。如果莹莹真是破壁的……哎，等会儿，你刚才是不是说莹莹脖子上有马蹄印？你小点声啊，祖宗！那莹莹是破壁的人，你怎么不早点跟我说？什么？莹莹是破壁的人啊？那她接近我们，会不会是为了那块玉盘啊？哎呀，我们会不会已经暴露了？他未必知道玉盘就在福生身上，但如果他的目标是这个，定然不会放过咱们。所以待会儿我去找葫芦探探口风，看看莹莹到底是何方神圣。葫芦，累了吧？歇会儿。不累。我来帮你。你姐不在？她去东城买胭脂去了。看到你，就想起了我2个弟弟，也是年纪轻轻就出来讨生活，不容易啊。习惯了，我从小没爹没娘，什么苦没吃过。要不是有我姐在，我早就没命了。
听说你姐小时候日子也不好过。我当初认识她的时候，她就在贫民窟呢，好像还有处老宅。你姐有家人？她小时候被别人收养，那处老宅是她养父母的。自从养父母去世之后，我姐就流浪街头了。顾婷大哥，我们去把舞台擦了吧，你左我右，如何？小小年纪多干点活，我还有事，自己干。莹莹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可是在找这个？你是破壁的人？不，这是奴隶的烙印。奴隶？在西荒一带，只要看到这种印记，就知道这个人无论穿得再华丽、再美貌，他也是个奴隶，最卑贱的奴隶。我知道，如果你知道了我的真实身份，定会瞧不起我。受了太多的苦。我自幼被人牙子张虎夫妇拐到，就留下了这处烙印。被拐来的孩子常常吃不饱饭。王松是他们家请来的厨子，仗着有些吃食，就对女孩子们莹莹，小莹莹，我给你送好吃的来了，饿坏了吧？怎么不想吃饭了？还没受过挨饿的滋味是吧？啊！莹莹可知道我最喜欢你了，什么好吃的全留给你了。只要你好好听叔叔的话，这个鸡腿就全给你吃，吃完还有，好不好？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，不必再提。以后有我陪着你，护着你。还有一件事我瞒着你，其实捕风捉影楼是我的，
我自幼在贫民窟长大，为了生存，10岁就在外城做起了风媒，12岁就成了外城第1风媒，14岁自迈入春云阁做清官人，夺花魁只为打探消息。16岁创捕风捉影楼，18岁收缝千里。直到今日，捕风捉影楼已有3000密探，西川城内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我确实骗了你。如果你不能接受，我无法想象你在其中受了多少苦，遭了多少罪。都已经过去了。对了，你刚刚说的破壁是什么？此事说来话长，我跟浮生遇到了一个很难缠的对手。你是大白天的把门窗都关上，不做生意了？哎呀，给我，你看，把它放在这儿。然后呢？我就研究到这儿，估计是还差2样东西吧。顾天，你不会敲门啊？郡主，你不用藏了，我知道文雀玉盘在你们手上。喂，顾天，你什么意思啊？莹莹其实就是捕风捉影楼的幕后掌权者，咱们都被他给骗了。你是捕风捉影楼的老大？顾天说的对，是莹莹骗了各位，但是我对各位绝无半点恶意。甚至十分羡慕你们之间的感情，能够彼此坦诚相待，也是一种福分。若是各位觉得我不配跟你们站在一起，那这个门里看到的，我也绝对不会提起。东西是浮生的，是否接受你的决定，你问他吧。行不行？行啊，我觉得这是件好事儿。你看啊，咱们一直都想找捕风捉影楼的人帮忙，但是呢又怕引火烧身，这下好了，来了一个可靠的人，我觉得是好事儿。既然浮生都表态了，那我自然没什么意见。对了，还有你那个弟弟葫芦，我们也都很喜欢他。如今你已对我们坦诚相待，那以后这西川城，我罩着你。莹莹谢过郡主了。嗨，罩他们2个也是罩，多你1个也不多。那这样，以后咱们4个就是西川寻宝小分队，我就是小队长。那咱们以后小分队的吃住行就要多仰仗小队长了。包在我身上。哎，对了，我听顾天说，你们只找到了1块玉，另外2块还毫无头绪。是啊，这些东西四处流散，根本不知道在哪儿啊！而且啊，李志卓也在找这2样东西，恐怕我们得先他一步了。既然我已经是小队的一员了，那我一定要再出一份力。我想，捕风3000密探少2块玉，应该还是绰绰有余的。你说你每回怎么都空手来，就不知道带点好吃的？你吃什么？虫子？你才吃虫子呢！你要是再无理取闹，今晚我先把你吃了。啊，这人太恐怖了，还要吃自己。吃了倒是好，我还能清静点。这下我终于有自己的地方了，那里布置的跟这里一样，
而且也有大木头、鸭子陪着我，在那儿我可以进行真正的实验了。外面的大木头也能拿出心脏来？可以。那外面的大木头也能看到血脉？当然。那你为什么总待在这里啊？这里有什么好的？这里当然好了。因为这里还有你们。你们？还有谁总在这儿？你怎么？你到底藏谁了？啊，哎你！哎呀，就这么大个屋子啊，也没藏人啊。本来就没藏人。你不说算了，我走了。哎，那你还来吗？这医馆都是本郡主的，我自然想来就来啊。是。你会不会觉得我是个怪人？啊？你不一直都是个怪人吗？再说了，这医馆里谁不是怪人啊？你看啊，一个一心只想着钱，却一分钱都没花在自己身上的顾天，还有我这个每天不务正业陪你们玩的郡主。哎呀，不是一路人不进一家门吗？但好像是我们陪你玩吧。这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不管你是不是怪人，你都是我的朋友。朋友？那朋友，能不能帮我一个忙？什么忙啊？你看，你刚刚说咱们是朋友，这朋友是不是应该帮对方完成他无法完成的事情？你到底要说什么啊？南爵，其实我在上一的时候有一个特别大的心愿，但是我一直没有机会实现它。我觉得如果今天我再不当着你的面亲口对你讲，我一定会憋死。毕竟你是这个西川城最好、最漂亮、最聪明的女孩，所以你一定会帮我的，对吗？这不太好吧？有点突然了。我一直都想要一个尸体，我要研究一下换心之术，可以吗？要不你换换自己的心呢？哎，朋友，